2020年12月29号，起雾。黄油融化了，倒鸡蛋，炒一炒，随便炒炒，差不多就行了。烤贝果，烤三分钟，哎呀妈呀，烤糊了，哎，算了，糊贝果，抹花生酱，抹果酱，放鸡蛋，芒果，我尝一尝，虽然丑了点儿，但是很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